OK， 今天要来介绍汇通直播室。汇通直播室的网址是这个，是吗？我再点一次，对，是这个。好，汇通直播室这边有时间，是北京时间，也是台湾时间，那是 GMT+8的时间。OK， 好，那这个时间是外汇新闻发布的时候，可能晚上8点半啊，它就会大概是20:30就会发布，都还蛮准时哦，大概前后误差20秒左右而已。对，误差不是这个时间的问题，是管他们发布的时间的问题。对，好，那你可以点只看重要，只看重要的话，这边，你可以参考这个网站发布的啦，很多分析都会出现在里面，你可以了解一下他们是怎么判断的。判断的话，就是多讨论啊，多讨论就有一些那个策略出来。那我觉得最好用的就是时间很准，再来就是它的分析，它的有可能很重要的新闻发布之前，他会跟你事前帮你做个功课，那你可以直接去看，这边新闻都会有出现。那这个广告就把它关掉吧，很烦。那还有什么？我想一下，那个分析行情，这个分析交易地图跟一张图系列都还蛮不错的，其实都已经出现在这边过，只是你可能会错过，你就可以来这边看。那还有一个很重要，非常好用，那个你按美国数据 ，OK， 美国数据，快点。有点慢，好，央行动态哦，非常好用。央行动态，那个谁，所有各国的央行比较重要的，美国、英国、日本，还有什么，欧元区的央行，他们的动态，他们讲话讲到上次会议讲了什么，下次什么时候讲。这边都可以进入专题，例如美国进入专题 ，OK， 等它跑一下。好，学院也很好用，学院，好，学院的话，学院你只要点这边，这5个其中一个，你就点这个吧。好，这边可以让你帮助你学习外汇的知识跟技巧，什么是外汇，什么是交易货币对流动性等等，这边全部都有写，只是有些更新的没有很好，就是技术分析、货币介绍，中学部 ，OK， 等你有兴趣多看多做功课，你就会比较稳。对，就是这些，记得要来这边多参考。好，那央行动态的话，你可以看到美联储，它目前的状态是这样，利率大概是0到0.25%，变动幅度是没有的。那下次公布的日期，上次公布的日期，还有下次预测是维持不变的利率。那通膨率目前是1.2%。那该国家不是该央行，他们的目标是要维持2%以下，大部分是2%啦。对啊，那澳洲好像2.5还是3左右，其他大部分都是2。那至于为什么是2，就好像是各国的一些好像是一开始啊，这就不讲到了，可以去查一下。那我想想，这边的话，你就可以第一时间看到。你看第一时间的新闻出现的时候，都会出现在这里。你看，美国4月份季调后 CPI 月率0.1%，这是在这边有。美国消费者物价指数就是 CPI-MM 月率0.1%，你这边做更新也可以马上看得到，可是汇通好像比较快一点。对，你看8点半公布，要03秒就出来了，厉害吧？
有的时候大概延迟个20秒啊、30秒都常见。可是你至少可以很快的就掌握到这个讯息，然后未来那几分钟或者是过几分钟，很好做下单的动作，只要你功课做得够多。对，那这边的话，他跟你讲利多利空是什么？利多利空，可是不代表利多美元你就要整个压美元哦。对啊，就是你还是要做一点功课，为什么它是涨，为什么它是跌？那这是一朝一夕没办法练成的。对，那就是慢慢来，反正我还会慢慢分享，这还有点深。好，那其实汇通直播是很好用，